先前腰边已经介绍过很多小清新的唯美微刺青，不过几乎都是净色刺青，今夏就要拥抱太阳，把青春活力都用尽，来个渐层水彩刺青。缤纷色系的图腾加上渐层效果，飞扬的蒲公英跳脱出纯白的颜色，变成渐层彩色，有种青春的气息。利用渐层的水彩色创造气球的透明感及轻盈感，随时这美丽的气球都有飞走的危机哟。热爱看星星的你，准备好将这七彩星斗深深的烙印在手上了吗？钻石钻石亮晶晶，在光线的折射下，能看到不同折射的色光。用微刺青将这些美好留下吧，充满灵性的鹿图腾已经被用到烂了，不过有别于净色刺青，反而显得更具童话色彩。将自己的名字刺成一个彩色的圈，时时刻刻提醒自己不要失去自我。想刺点凶狠大气的图腾，但又不想被别人误认为不易亲近，将色彩变成缤纷的，一切都会变得不一样。在脚踝上刺上一条美丽的脚链，姐妹们羡慕惨了。草写的渐层文字低调又唯美，虽然在脚踝上刺青很痛，但是看到美美的图腾，一切的痛楚都值得了。渐层版的单一图形，简单又时尚。